三局，目前北京微博2-0手握赛点。上一届的比赛，两支队伍在第一阶段交手，当时北京微博3-0战胜了厦门 VG。是的。而在今天的比赛，他们也是依旧率先来到了赛点，但这一局比赛厦门 VG 做出了换人，换了季杰。对，把季杰换上来了，把清晨换了下去。季杰呢，在上个赛季也出场过3次，使用了2把露娜1把蓝，当时露娜是获得了比赛胜利的。这一把的换人，我觉得应该是要打野核了，多半是吧。嗯，当然要看实时对决的情况。今天到目前为止，这两支队伍的两个打野选手一把野核都没有啊。对，今天其实第一场比赛也是这样嘛。对，第一场比赛的话也是这种蓝领野出场率极高，然后大射的话胜率也高。但是我觉得 VG 的第二把 BP 的思路没有什么问题嘛，就是拿自己这里比较好出优势的一些阵容，因为对于新人来讲，你让他一上来去抗压每条线都立，那他可能就打不出来了。没错，要让他去打优势，然后去利用优势慢慢去推，在这个过程当中呢，他会碰壁，但是这就是经验，一点一点去累积。对，这两个赛季我觉得对我们 KPL 的上野的两个位置的选手的考验是很大的。一方面是你在打野的位置除了野核之外打了那么多个版本的野核，突然之间让你去玩蓝领野，玩坦克，去练习一些对抗路的坦边英雄，节奏的变化你要掌控。对，然后现在的之前我们一直在强调的是站边放一放，多练坦边，现在是坦边放一放，把站边得拿起来。这样的切换会让很多选手都无法适应，有点不适的。嗯，来吧，让我们来看看这一局比赛。这局比赛厦门 VG 依旧是败方选红，大乔用过了之后，北京微博搬掉了。啊 ，VG 是搬掉了刚才用过的沈梦溪。嗯，鲁班大师也搬了，都在搬辅助。然后厦门 VG 有孙膑，他搬了个赵怀真。嗯，厦门 VG 在沈梦溪上把用完了之后，直接把沈梦溪给搬掉，然后赵怀真也不给。一强太这样。嗯，那是不是个摇摆位呢？应该不是，应该是一个邂逅。让我回忆起重要的事。人人都是子幻是吗？都能够摇。哎，你还真不好说，因为在训练赛如果真的有这种情况出现的话，如果打得好肯定会被模仿的。我感觉 TDG 那个是一个临场应变。对，应该就是用太乙真人去反制一下张良加暗器了。对，包括那个蓝领王的对局嘛，对的，发挥一些嘛。VG 是拿了宫本加上张飞了，嗯，算野核了。野核，野核来吗？暖阳的赤阳神光要来了，赤阳神光打宫本武藏，也不怕宫本。败军之将，再来个大蒙恬啊！紫墨的蒙恬，这把上强度了呀，对于 VG 来讲。对呀、啊，这把的劲，暖阳在上个赛季13战10胜，只输了3把，所以对位每个位置都上强度了。对，紫墨的蒙恬也很猛、啊，14战11胜，也只输了3把。VG 选了个吕布来打蒙恬、我觉得还是会吃亏的，因为上一局比赛是厦门 VG 的首发阵容，嗯，这一局比赛北京微博也来了，该我舒服一把啊、看一下 VG 这里搬掉了孙尚香这个组合，那其实还有个蓝笑，或者是他可以拿一个狄仁杰不怕，嗯，宫本去切他，然后还有一个防张飞吕布形成 combo 链的功能。没错，就是你一个控制过来的时候，让我二技能一挤，你就接不上另外一个控。但 VG 已经把一星用过了第一把，所以就不用去再处理一星了。对，那中路的位置，看看他们会选择什么。首先是把能够处理蒙恬的干将莫邪给搬了，挺好的，需要一个爆发，要不然没有这干将莫邪，老实讲还真有点打不动。是的，干将还挺好处理蒙恬的。嗯。VG 这里就要选一个射手能够解决蒙恬，他一直在搬射手啊，他已经连搬两个射手了。刘多鱼教练把孙尚香和加罗全部送上班位，他想拿什么？他搬了两手后期比较厉害的，对，他在抢一手后期比较厉害。他搬孙尚香我能理解吗？拆孙尚香太乙吗？黄冲被搬了啊，鲁班娇也不可能啊，哎，说不定啊，靠打快打得快的话，太拖了吧，虞姬还是以自保为主啊，确实拖。但是啊，他打蒙恬确实慢啊。之前想过虞姬怎么打蒙恬出破军，黄沙席卷，但你也得有人把他状态给压下去才行啊。他选鲁班七号的话，确实打蒙恬会快很多，但是自保能力会差嘛。对，你选鲁班七号，这边就肯定是格压嘛。但是虞姬跟吕布走到一边的阵容就是很拖的一个阵容，还有宫本呢。
是的，宫本还不太接受劣势，对，劣势很难玩。但是你这局比赛双边又很拖，所以他中间补了个安琪拉，一定要补一个有中路线权的。那有安琪拉的话，那打蒙恬还是有的说的，爆发还能威胁到王昭君。对，戈亚下路对线打虞姬，虞姬还是蛮舒服的。但说实话，这把安琪拉发挥难度还挺大的。你看，没有先制的很好的这种点控去配合安琪拉打爆发呀。我们前面看到了狼队，他配安琪拉都是补个张良，对吧？对。其他队伍可能也会有个稍微有个击飞啥的控制。你看这把只有宫本的一个大招。但之前托米不是来评论区说过吗？嗯、他不是说有张良的安琪拉打得好的那不是本事。那这把就考验小智是不是真本事了。对。就国服安琪拉说的话，确实可信度还是有的，有的，权威度也是有的。为什么不说话？可信但不多。你可真是啊！好，那我们再回到阵容的分析当中。那在安琪拉的精准度足够的情况之下，这把阵容还是有的说的啊。因为前期，因为我们讲了嘛，吕布加上虞姬两个点的发育能力。是需要长时间的周期来发育才能打出足够多的爆发，这时候前中期就需要利用宫本武藏大招的限制回血以及安琪拉的高爆发来把蒙恬给击杀。对，他们的中野是节奏位嘛，嗯，但这把如果他对线打得好的，像虞姬这种英雄，他打谁都能打。对，讲道理，他除了那种艾琳啊那种天然力嘛。嗯，但是这局比赛因为暖阳是拿了进的一个前中期的打野位，所以他的节奏肯定会频繁的发生。啊，对抗路打架应该会打得蛮多的。对。宫本加吕布两个点，老实说还是比较难对抗的。就进加上看他们第一波能不能打赢，他第一波如果能打赢，他就能压住进。因为四级前蒙级之前看能不能对四级就是对抗路第三波兵线，看谁能拿到线权，那哪边的对抗路就能先生死。对，先生死就多个大招。是啊，然后下路的话，我认为这局比赛倒是没有太多的必要去帮助乔西来去跟林许做出点什么，因为林许这局比赛选择了虞姬就在下路抗压的，对自己玩嘛，对自己玩一段时间。就如果能够乔西自己把线权拿到，或者过来带着乔西去中路，那可能会是在中路爆发节奏的一个机会。但是更多的可能北京微博还是把大量的精力放在上半图去跟野和看上半图了呀。对，看上半图打蓝领野的话就看下半图，没错。来吧，让我们继续期待一下双方 BO5 的第三局，厦门VG能不能在这一局比赛扳回一分，还是北京微博3-0拿到赛季首胜进入比赛。我是瓶子，我是潇洒，全军出击。是吧，危机的季节还是挺细心的，他选择红开，而且是选择小野开啊。嗯，他这种挺不寻常的。我首先我猜到他红开是怕对面直接进去偷野，这种还挺常见的。没错，进一级悄无声息的进去偷 buff， 他们在上半区做了很严谨的布防，但是他小野开就是你中路跟 buff 时间错开了。对，北京微博的中线抢夺的能力还是很强的，要不然这三株又没了。但是他这个刷野路线从三株到红再到劣质绕了一圈再回来挺耽误时间，现在已经1分05秒了才到中路来蹭波线还没进圈。下路换线之后乔西再赶下来，花卷被压了一点，嗯，没压点状态，又是一箭，又中了啊，命中率很高啊，末端命中。塔刀补得也很稳，然后再配合天波的张飞拿到了赤甲。安琪拉二技能，一技能直接大，哎，走远了，闪现拉到了最远距离，宫本武藏没有完成击飞，导致宫本大空了。对，那上路的话，吕布这个位置就难受了呀。蒙恬有四了。对啊，那吕布吃不完这波兵线，吃不到的话，要被越呀、啊。哎，进扛塔了，但是伤害不够了。进是的，进扛塔，那其他人打伤害就不够了。哎，他心想的是打了半天，你这蒙恬怎么没扛塔，变成进扛塔了？进，就看谁先进去打对手英雄。你在塔下的话，就谁先动对手的英雄，谁就会吃到塔的仇恨。没错，理论上是蒙恬先吸引仇恨，让进把伤害打满。嗯，因为刚刚吕布没四级嘛，所以这算是错失了一波很好的击杀机会啊，也挺能杀的，毕竟塔下的话会减少25%的伤害。对，吕布感觉也挺肉的，哎，这带着乔西吃双线呀，上路反打，
但子墨也退到了塔后，所以吕布这波大招也放空了。对，乔西好舒服，中下转，嗯，没人可以拦截他。这是把太乙真的被动利用到极致了。哇，这一来一回，这经济差了300块左右了呀。最夸张的是上一波线，花卷留了后排两个兵给他，确实是养他啊，养大哥。当然危机意识到了，开始做蹲伏了。嗯，要拦一下中右草，不能再被这么转了。但是在拦截的过程当中，他不换线了。这波中路的线，因为宫本武藏和安琪拉都在中路，包括张飞的 miss， 所以北京微博就选择让蒙恬靠过来。来抢完这一波之后，看下路这波线能不能争到蒙恬也可以靠过来，但是被安琪拉提前蹲伏打了一波状态。太乙真人这波也被先打出了个复活甲，张飞一口直接喷到了塔里，配合虞姬拿到了一血，先行击杀了一波。但这一波王龙女过来一个大招封到了塔的后方，蒙恬过来一个 A 闪，直接捅掉了林允许的虞姬。王昭君也交出了闪现，没有阵亡。那这样，但是暖阳的静倒了。静好像是在上路跟宫本吕布打起来了。对，安琪拉，等一下，安琪拉这个位置，哎呦。有霸体躲了冰冻，但是他这波蹲草是被花卷好像意识到了。是的，下路这波应该是镜头切走的一瞬间，星宇这里是二技能，他命中了虞姬，把自己拉到了塔里。对，他当时被留了，在塔下交了一个复活，但没用，还是死了。啊，这条龙被下面危机给控到，这把全力猴了，全力猴，确实。确实全力猴上强度嘛对，强度完全起来了，拿出了春季赛胜率极高的上野，而且出场次数全部都超过了10次。乔西的歌呀也很凶的啊、乔西的歌呀在春季赛也是12战8胜，是的，只输了4把。然后上野的英雄都是出场超过了10次，一个是14次，一个是13次，也是仅输了3把。而且目前来讲，下路的优势很大，就对位的经济领先很多。对，当然乔西他这里的出装并没有做出改变啊，他是铁剑完了之后直接隐刃了，这样子他的出装攻速倒是极致，但是有点刮。嗯，宫本又上去了。这如果你要是先出隐刃的话，我的建议是还是要早点拿红 buff 来看一下这一波。刚刚在下路打的过程当中啊，暖阳在上路是上去先摸一下吕布，被吕布击飞了起来之后，宫本武藏大招刚好躲到他，他这个大招的位置也不是很好，换不了位、对，卡在墙边了。然后看这波，就是星宇一个二技能不小心上去了之后被张飞拐了一下，嗯，就被留了，但是好在还换掉了一个啊，王昭君也没有倒。其实这波节奏微博应该是准备好要打四包二的，但这波如果四包二的话，我的建议是暖阳上路那波其实不用动手。对，他其实一开始就有点犹豫了，他看七级打五级的时候，他1A1A完了大招没接嘛，他觉得可能要出事，他就往回走了，因为下路正在打。对，然后这个时候他走不掉了，就跟星宇好像有点像，就是在犹豫的过程当中，就是在犹豫，但是却已经动手了。他如果压根没有动这个吕布的想法，那他那个时候应该在塔下看宫本。他如果看到了宫本跟吕布，那个塔估计他就不守了，暂时。没错，或者在塔下守，开一个大招比较舒服的位置。但有的时候，这个手指还是很诚实的，见到人之后，主动的还是上去了啊，下意识动作吧。对。太乙真人因为二技能就不小心探个草或啥的，导致自己脱级了，还挺多的。嗯，在比赛场上，二技能太乙真的二技能得到优化之后，命中率非常高，而且还可以二技能接闪现，没错，做一个开团。那我们在赛场上也看过不少太乙真人二技能一不小心拉上去闪现回来的，是的，蛮多这种局势的。然后微博换线之后，上路一塔压了。下路宫本把下一塔差不多也磨掉了，对，然后这波微博转上呢，拔了个上衣，下路的一塔是进行了一个置换了。哇，宫本敢这么断线了，他现在真的不怕进啊，他经济高啊，他经济比进高了900块钱。他这个走位就告诉了暖阳，你可以过来跟我一打一，对，你可以来试试，我不怕你，没错，领先你快1000经济。安琪拉被探出来，安琪拉目前没有太多的声音，也是因为我们前面在聊阵容的时候说到了，没有太多先手控给他去接，对，只能靠自己。
他这把得灵活运用二闪或者蹲草，安琪拉的奥义。对，但是比赛上蹲草节奏挺少能打出来的。没错，大家意识都很好。哎，这一波上去主动动手打宫本，宫本被迫回头放大招，但这一波还不错，先把乔西和新宇打出了第一条命。吕布这个大盖的很漂亮，对，直接完成了一波反打啊，而且近视不在了。那这波微博是吃了亏，上路有一波兵线，暂时好像能处理。哦，这一剑双雕啊，那直接处理不了。处理不了了，这一剑直接把人打走了，一点欲望都没有了。哎，但是进来了，感动的。虞姬踢一脚上去再点，二技能一开又点了一下。虞姬有二的，他只是这个动作呢，然后上去清线，同时下一下虞姬。如果虞姬交了二，那他可以考虑接大招，等个一秒接大招。但是好像对手不吃火。看这条龙，十分钟前的最后一条暴君了，能拿。宫本的经济非常高，这把就是在打野的对位经济差上拉出来了。对，但乔西前期的这个经济优势啊也很显著，可是因为柯亚现在确实这个伤害量的原因，他需要比较依赖这个穿甲，他需要把这个破晓做出来。他现在的伤害威胁不到张飞，对，打不动。然后吕布跟张飞还能接 combo， 或者是宫本跟吕布也能接，所以他这一局比赛带了进化嘛。他在等到虞姬装备起来之后，老实说这一局比赛北京微博可能就不好打了。越往后期拖 VG 的阵容相对 C 就比较多了嘛，他们团战的胜算就更大，但微博这里越往后期拖容错率越高。他有太乙有蒙恬，就算蒙恬在正面吃你安琪拉一套爆发，他还有个太乙啊，只要你的伤害不足以直接把子墨给秒掉，是他都能打。这把两边的经济资源点，哇，乔西经济还是高啊，三件套了已经。已经三件套了，九分三十多秒的时间，不到十分钟的时间，三件套。这三件套放在任何一个发育路射手英雄身上，伤害都是相当爆炸的。虞姬说我也三件套吧，对，我是碎星锤，这个是。节约版省钱版，张飞这个位置应该被探了，被探了，因为暗影暴君团随时准备出发。对，哥亚的黑沙包弹已经放完了，张龙先跳了个二，蒙恬也把大交了出来，这一波看得出来这个龙应该是打不了了。那危机只要等蒙恬大招消失我再接这个团就可以了。没错，张飞手里还是有大的，蒙恬有大没大打团是两个英雄的，张飞吕布都有大，宫本也有大，所以他们在等不急。 但是戈亚和蒙恬没大了，但是戈亚的状态也不好，是那边打起来了，宫本跟靖，对，靖这个位置先放大招，吕布大招封进去，靖换了个位置躲了一下，躲掉了吕布的这一刀，落地的这一刀没砍到他，吃到了控制，但是蒙恬这里交闪过墙撕血没有阵亡，太乙也给了复活，龙就抢不了了。没错，这段时间危机打得很坚决啊，但这波的主动啊打退了暖阳，并且打掉了子墨的状态和闪现，以及打掉了太乙真人星宇的这个复活，而且乔西跟花卷两个人的双大招最终也都交给了无上的吕布，也没有把吕布给击败。对，我觉得刚才暖阳是靠着自己极限换位躲掉了那波爆发，要不然自己很危险。首先是他骗了一个张飞的打，一个吕布的打，都盯着这个镜。对，当然镜通过换位是躲掉了，控制没躲掉，但是他躲掉了伤害，没死。吕布落地那一刀也没砍到他，没砍到他，吃到了宫本的大而已。但是这条暴君被危机拿下来之后，他们就越战越远，等下波大招好了之后还会主动去开团的。而且我觉得季节这把的节奏控得很好，他让 VG 这里很沉得住气了，他打野在该有的时间节点都会去动一个关键的资源，然后包括他在对位上有经济领先的时候，他的一些断兵线的行为，包括往野区带完线往野区找暖阳的一些行为，他都会限制到镜的发育。没错，暖阳现在在补自己的经济，对于 VG 来讲的话，现在就是在 你少人我就想对你，只要一带线我就过来开你。张飞大招喷到，但是在塔后喷到了一个网罗军，安琪拉跟技能，但技能没有打全。他的想法没错，但是时机，微博这里是我下路带线，我肯定不太敢这么接。是，但你这波技能都交的差不多了，张飞没大，安琪拉没大，太乙真人拉上去炸了一下，虞姬直接开启竹枝上去反点一波，再来个E技能，打退了星宇的太乙。那 VG 这条龙已经打了，有了，这条龙有了，有了。
虽然张飞没了大招，但是北京微博也是没有状态。感觉 VG 一把比一把处理的好。感觉 VG 啊，这五个新人他能够在这种局面把局势稳下来，就很难得。对，他就上了一个上赛季有上过场的季节。对。季节和无上嘛，现在就等于是上个赛季的两个上过场。哎，这里被蹲了，哎，找了个机会。我们武藏回头直接给大招，吕布大招落地跳进去，再来一个闪现 A 了一下，但这波太乙追上去，一个闪炸炸掉了宫本武藏。那这波吕布也没了，但是蒙恬跳闪能走，躲了安琪拉的伤害，没有把他给带走。这一波微博蹲到了一个宫本必经之路，还走了河道，那个草丛，季节属实是没想到呀。嗯，但是微博这波蹲伏帮助他们一下子把前面的一些环战的劣势搬回来了，因为宫本是被迫反打了。这一波倒了之后，我们可以一会儿关注一下暖阳和季节的经济差，其实已经没了。嗯，前面刚刚给经济面板的时候，暖阳这里只落后了好像500块。没错，他靠着自己避开宫本然后去刷钱，把现在经济完全追平了，现在团战是完全可以接的。好，大猪被虞姬给点到了，进这里出了一个纯净苍穹，看天波的位置，他在等下一波暗影暴君刷。对，中路他有一塔，所以在塔后是不好绕的。但是上路这一波，暖阳的剑被盯到了，宫本武藏直接给大招，进入位置开启大招之后换位进去之后直接反秒吕布。这波有点年轻了，对，进在那个位置去断远端线，一般的队伍都是有保护的，有人去帮他的，一般是有的。而且他刚刚吕布跳的那个位置是冲着吕进，还没有交任何位移的情况下，他跳了进，但是进很灵活的。而且暖阳是出了苍穹的，嗯，是能完全规避，且他刚才就没有用，他压根就没用，因为觉得你这一套就打不死我。是因为心里的太乙第一时间已经接过去了，或者说是刚才无上比较相信季节会直接交大招死我，然后他配合大。其实他们俩如果大招全中打了一波控制链 combo， 暖阳可以瞬间被打残的。嗯，你看这里然后宫本这时候交大，但是吕布是对，但是吕布的大招是原地跳的，因为宫本大招距离不够呀。对，这条暴君就被北京微博给拿了。这波下路的兵线得管一下。哦，看一下星宇的这个出装，回响，回响后边要补帽子吗？哦，双鞋，这个在平台赛倒是挺常见，包括路人局巅峰赛吧。星宇这个回响做出来，还出了一个大棒，所以这是上一场比赛子涵没有说完的故事。在这一局比赛得到了延续，得到了延续啊！太乙真人的故事，这把有虞姬嘛？虞姬的话，通常来讲比较怕法术伤害，没想到。直播间的观众朋友们还看到了续集，是吧？主要是他如果能够蓄满一技能炸到虞姬，那对于虞姬来讲直接削弱小半血啊。对，看宫本让后了，这波危机想开的，宫本打谁来？看能开谁？开花卷，直接去找王昭君，这边点死了，连大都还没交呢。对，宫本拿他锁上去，蒙恬的霸体挡掉了。那回头这一波吕布进去挥一刀，在这个位置落地就是残血呀。虞姬直接往前冲。这个伤害没人拦得住他。这宫本第一时间是没有交大锁王昭君的，因为虞姬开始逐日已经够到了王昭君。对，微博压太靠前了，他们没有防到这个宫本会去绕一个后。没错，刚刚暖阳也是在整个阵型往前压的左边的位置，但是宫本武藏从右边绕过去的。我觉得现在微博在处理一个人处理边线，正面四人压进的时候一定要小心了，正面的四个人很容易被开，因为 VG 他不管能不能开好，反正我这波先开了再说。对，他们现在打的就是一个果断，先把气势打出来。而且这把团战 VG 这个阵容，只要技能大招流齐了的话，微博的第一套是吃不住的，有点。即便你有复活，吕布也快成型了。他只要把破军做出来，后边他不需要别的装备，他就能把伤害打满。对，其实这把 VG 应该是吃了上一把的亏。上一把他如果把微博放出来打的话，也不至于在高地的位置被老夫子捆在那儿，被黄忠打满。是的，是吧？那现在这个局面还是一样的，危机虽然现在是有着局面的优势，但是经济的话
微博一点都不差，其实就是一波团的处理。这把考验的就是两边对团战的处理。但现在面对着高地，厦门VG还是选择了后撤，不敢强上，估计要打风暴龙王了。对，在风暴龙王在河道位置决胜的话，双方的打野都有机会去绕的。来回看一下这一波宫本啊，一个灵性的绕后兜了野区一整圈。我觉得宫本是想去找戈亚，但是他没有看到戈亚，所以他没有交大。戈亚刚好跟他在野区擦肩而过，但这波虞姬直接开主人上去点，因为他被那个行招，就王昭君被行招之剑减速了，对，还被宫本惩击减速，交了闪现都拉不开距离。嗯，暗影暴君，这是风暴龙王前最后一条龙了。林许现在伤害是真的高啊，是高的，他换破晓了已经，很有钱啊。张飞被镜看到了，跳下去，正面直接开吗？锁到戈亚，直接过去锁两个人，宫本刚才追上去，但戈亚换出了复活甲，回头反剪，宫本刚才推到对手身边，他已经打出了个复活，但是梦剑先和方圆人群里面扛了很长时间，最后一剑还是点掉了他。但这波宫本武藏和吕布也都双倒地，看虞姬能不能追击，可是好像没有敢再往前追，开启二技能，再闪现冲上去，再踢一脚，那太乙呢回头再补一个炸弹，虞姬受伤了，全部打到太乙的身上，但这波戈亚如果没有能够打出虞姬的复活，但进这一波来了，直接接上一二一，打出了复活的光护。换太乙，二技能拉上去之后再接一个炸，炸掉了虞姬。而这波张飞回头给二技能跳了一下，你化解多，但是姬有大招了，开启大招，飞雷神飞了一波没有阵亡，按起来一次前太乙能再补一个炸，再来一个拉，又是一个炸，王昭君直接跟上一个一技能，团灭掉了厦门VG。这是一个法核辅助啊，伤害好高啊，帽子加回响，你哪是个辅助啊，星宇，你就是个中路啊。爆炸流的太乙真人啊，他一个一技能的一个炸接一个二加一个炸，王昭君过去补了一个一就把他秒了，一个满血单起来就被秒了。对，他这套出装伤害是打脆皮是真的痛，而且这波团战暖阳其实后续的处理是真的稳健。来细看这波，其实宫本锁得很好，但后续追击已经追不上，他选择撤。对，但进这里没有选择上去交技能，是 AOE 他在等。但你看蒙恬扛了好长时间的输出，对。蒙恬这里因为在人那团战的中央地带有点出不来了，然后就后续虞姬闪现去追戈亚，但是这波虞姬跟进互换复活甲之后，虞姬并没有换出来，领刀应该是没钱了，因为他前面刚换了孙英群，换了一波破晓，没错。然后再回头看这波镜是极限开出了大招，然后紧接着看星宇的太乙闪现炸二技能再炸，我的天哪，他自己一个人能打安琪拉三分之二血，是的。哎，但是镜头一回来镜被秒了，暖阳没了，张飞过去喷了个大招，宫本武藏这波锁上去，有大招再往前追吗？太乙真人一个复活出来，吕布大招落地挥一刀，安琪拉这样虞姬的补伤害，这把太乙真带走，风暴龙王是 VG 的了呀，这直接掉了两个人，是啊，而且风暴龙王是刚刷没多久，暖阳这局第二次，我猜的都在上半图哈，我猜是因为 VG 这里选两边都会去处理二十分钟之前的远端线，在那个位置安琪拉应该是蹲到了，安琪拉终结了。来看一下这一波，你看远端线两边都想，哎呦，这波安琪拉灵性啊，他预判了一波晋会清兵，对，这你拿暖阳，你让暖阳怎么办也没什么办法，想不到想不到，是的，他那个位置离那个草很远的，但是安琪拉是预判了晋会过来清这波兵。两边都想处理这个远端线，这是一个成熟的安琪拉才能够做到的情况。他的第一个击杀也是非常非常关键的一波击杀。对，这里是真没什么办法，因为你根本就没有这个视野。你看宫本武藏回头了，你谁知道季节做了个假动作呀？对呀、啊，对呀、啊，就是这样的一个假动作骗到了。嗯，因为宫本直接动镜是杀不死的，对，只有靠安琪拉这种伤害。现在对于微博来讲，只能想办法把这条风暴龙王 buff 四十秒的时间给拖过去，把这个三路的风暴先锋完全清掉，才能再准备后续一波团战。跟紧了，风暴龙王还有二十多秒的时间，应该是高地没有那么好上，除非 VG 选择用张飞跟吕布的大招去换高地，倒也可以啊。但是你换完得立刻走，你这波风暴龙王盾加风暴龙王电啊。看他们怎么选。哎，龙王兵在这儿，但他拆成了三二，想要磨冰刀。哎呦，哎呦，好痛！没磨抗就守不住，守不住。这个边高掉了，对于VG来讲就是一个优势。但是风暴龙王下一波好像刷上路。对，
上半图。微博的话就还算可以接受。因为微博刚刚他也是拆分了，只让暖阳一个人手上。哇，星宇补了个法穿棒啊，把那个前面的一双鞋极不之靴吧卖了。他这是三件打中单的出装啊。不是，这局比赛到底花卷是辅助还是星宇是中单啊？哎呦，玩起来反应要。不是他交大招就被冰冻了，对，我小智花卷的一个预判二技能，这局两次了吧，还有一次就他现在站在那草草里，对，他当时也是用大招霸体化解，先看这波微博刚想开团，小智的反应是真快，这是大招安琪拉大招的妙用，碰到一些你躲不掉的控制赶紧按个大招，对，这样可以省个闪，东皇张良除外 啊，对，那种没办法压制，海月也除外，海月只能交闪，对，现在 VG 所做的就是把下路这条线的线权控住，然后为他们在下条风暴龙王创造一个时间差。现在暖阳出去都是用分身在探索，必须这么做。我现在其实很想看的是星宇一技能满炸炸到宫本身上是个什么效果，炸宫本是吗？对啊，宫本也没什么魔抗啊，对，就一双魔抗鞋，110的魔抗，他现在是个核弹流太乙，对啊，他是有法穿，关键是啥都有啊，有帽子，还有个回响的额外的爆炸。他现在复活站起来一个人，这个人估计得半血以上啊。龙直接开啊，这个速度打得挺快，张飞跳上去骚扰，张飞一个人去拦截，跑开，一夫当关，龙拿下来了，拦住了，回头给这个大佬喷了一下，他已经是个残血了。这就是微博压不过去视野，他探视野探得太慢了，那边 VG 就是利用这样的一个时间差把龙给抓了，这是第二条风暴龙王24分钟以后的连续的两波风暴龙王，下面 VG 这个阵容选出来的时候我们在想他们能不能拖到后期，他们不仅拖到了后期，而且还拖到了大后期，对，还拿到了风暴龙王，还是两条，现在团战对于微博来讲太容易吃吕布的这 AOE 伤害了，吕布不好处理，张飞没大的，安琪拉用大招逼位置把龙兵送进去，但是子墨利用自己吸引了龙的，哎，太乙炸进去，我的天哪，好疼啊，赶紧给一个复活救一下自己，炸的是双 C 啊，是的，这波星宇开团的时机很刁钻，上路进兵了，他一个人差点配合戈亚的一个黑沙包弹把虞姬秒了，对，但这波没有成功秒掉呀，功亏一篑。但最终林许的虞姬是推掉了下路的高地塔。是的，但是星宇的一个闪换了 VG 中射两闪。他们下一波得趁着对面中射没闪打一波，要不然还是会被压，三高迟早要掉。但是下一波的风暴龙王不管刷哪儿，对于北京微博来说都是劣势线。是的，两边高全掉了。星宇出奔狼了，把那个行招之剑换成奔狼了，他决定在对面 C 位没闪现的这个时间想奔一波，但是现在下面 VG 的刚刚双 C 全都是有复活的，小智现在把复活卖了换了一个任务之流，来看这波，奔狼 CD 还差几秒，对，但是他没闪现有点难开吧，他只要奔狼冲一波是能冲到的，可惜是这一波没机会，对，没闪现只能靠二，二技能这个位移。表现张飞专精装在也很限制戈亚的伤害。哦，戈亚他输出打前排又很费劲。戈亚都已经换破军了。真打不动。这个中高也要被慢慢磨掉了呀。吕布现在已经完全神装了。是的。哇，这把 VG 打得很耐心。三路兵线一起进，山田有想法，兵线进去了，可以直接推掉水晶吗？兵线已经进去了，虞姬没有选择过去点塔，吕布大招直接落地进去，可以直接把塔给点掉，但是虞姬的位置，哎，水晶最终还是爆炸，让我们恭喜厦门卫记，最终发现兵线进去之后啊，不管虞姬到底在哪了，最后虞姬是被王昭君打出了复活，但是吕布落地第一时间回头去点水晶了，只要随手只要超级兵进去之后，他们随手点那个水晶，水晶是扛不住的，是的，而且那个阶段微博面临三路超级兵的情况下他根本没办法防守，这一局比赛换上了季节之后啊，看得出来厦门 VG 在整个中后期打的还是稳定老练了很多，是的，接下来要把时间交给评论席，
相同的参照物虽然是不同的 BP， 但是我觉得 VG 的状态它是一局比一局更进步一点点嘛。对，就是不断的做一些优化。可能第一局我们看到有很懵的一些场面的一些处理，第二局就是很莽，对吧？一莽到底，到了第三局之后，我会觉得他们的那个耐心是拉满了。他们第三局选了一个很后期的阵容，但是后期的阵容他前期打得不怂，是该抓的机会抓到了，因为你没有对抗你就拖不到后期，有对抗你有优势你才好拖到后期。因为他上一波他上路主要是第一波把那个暖阳镜抓死了，就下路的话是一个人头的互换，虽然说感觉帮戈亚打出了优势，但是并没有造成实际意义上的一个压制。但是上路那一波宫本和吕布把暖阳杀掉，实际上我们也知道这版本你边路把一个边带的打野打完了，意味着你长时间就是没有办法去压制住这个宫本了。而且宫本带的是出的是布甲鞋嘛，对的，那你进在落后经济的情况下他不敢带信，他一直是后带信，后带信的情况下，那这边对于危机来说，我虞姬就跟吕布我就可以一直拖一直拖拖到大后期，那后期打双你打得过吗？关键是有一波非常精彩，就是对于20分钟那条风暴龙王那一波，实际上就是所有人危机，就是微博士意识到我要带远端线，危机也意识到了我要去处理这个远端线，所以我觉得就是那个安琪拉的那个反蹲，我是认为他们就完全把他们训练赛该有的东西，就我们经常说很多队伍他训练赛猛在哪儿，就是他很多想法在训练赛转得很快，但比赛可能一紧张就忘记了这么执行了。对，但刚才那一波的一个后期操作就可以看到现在的危机完全放开了。有一点啊，就是这个老朱前面说的那个点，就是大家可以理解为灵性，就是你有没有这样一波灵性的想法，能不能把它打出来？对，就是这是两回事儿。你有灵性的想法，你可以去把它具体的给它操作出来。就首先有这个想法很厉害，是。但其次是你要把这个东西给实现出来更厉害。那么 VG 的就是他第一是预判了北京微博那波远端线的处理之后，提前卡好了那个蓝区草丛的位置。对，我就等你过来，我知道你有这样一个想法。对于这些年轻的小伙子，我认为这个画面如果出现在训练赛，我觉得就已经很不错了。我觉得很正常，就在我看来很正常。从比赛里面执行出来了，我是觉得整个队伍就给大家两个字：松弛，真的很松弛了。是，就是所以说的，就是我这一局这个评论席开场我说了，相同的参照物，不同的 BP， 对，但是产生的结果和你局内的一个表现是截然不同。而且这一把来说的话，他要面对的是北京微博全战力的英雄了。对的。之前两把我觉得北京微博在练体系，他练的成分居多。对，这一把其实北京微博是想我拿打架跟你打一打的。就完全的就是我这里拿出来我的镜，我的压制性的镜，而且在对面是一个大后期吕布情况下，上蒙恬在前面是能占优势的。是的，包括在第二轮 BP 我搬掉黄忠的目的很明显，我就是为了这个戈亚，对吧？所以相对于北京微博来讲，这一盘是一个对抗性十足、很对抗性很强的 BP， 而且都是一个前中期优势。但这把整体来讲，可以看到下面危机在上路那一波把镜抓掉之后是撕开了一口子，让他们游戏往后延续。而在中后期的处理，我认为他的那一波上路对于镜的蹲伏做得非常不错。本局 MVP 给到了小智安琪拉，就上路蹲了镜那一波，蹲完之后有了风暴龙王的加持之下，你完全不敢出来了。就本来刚开始是打了一波下路非常漂亮，就微博是抓了一波很好机会吧，蒙恬扛了很多伤，再加上一个纯输出太乙和王若君是做了一波收割，但是紧接着在20分钟这波龙团，我们看这波就所有人都是上路是一个争夺点，然后做了一波很漂亮的蹲伏也好，反蹲也好，有可能本身安琪拉的目的就是如果你要进来打我，我这儿反蹲，但是没有想到正好抓到了一个出来的镜，然后这一波就把整场中后期的一个局势，后期的局势是完全奠定了，对，扭转了。其实刚刚那波就是我们说的预判微博下路清线那波也很精彩，就是它不是说精彩在于就是一些画面，那精彩在于那个时刻双方在场上思维的一个博弈和碰撞。对，就他敢确定他微博的镜会在上路去清这波线，如果微博没清，那其实他要掉龙的，因为强队之间需要有一个对抗嘛。是，那我对抗点在哪里呢？我赌你会来清线，那我再蹲你蹲一波，蹲到了好我们拿龙，蹲不到我可能要掉龙的。对，就这样的博弈实际上我们在之前看比赛也见到过，但是我们之前看到博弈更多的还是在 S 组顶级对抗里面，所以我认为危机做的是真的不错，而且这场的一个胜利对于危机来讲的意义是至关重要的。我们刚才看到危机赢完比赛，季节摘下了眼镜，嗨到爆了。那是不小心的，是
的、啊、就当时其实那个画面已经可以呈现出他自己内心到底有多加的多么激动。对，他这把宫本节奏性的确打出来了，因为其实进是好打宫本的啊，但是宫本压了一波进之后，我们压了大概十来分钟吧，进不敢打了，节奏就在微剧的手上了。因为上路有一波，上路有一波操作出问题了，那个静没交大招，吕布和宫本把大全交了，而且那波并没有第一波造成实质上的伤害，直接被反打过去了。但后面那波反蹲确实是太漂亮了。当然那波团其实就当这两个大招一交出来的时候，我就知道糟糕了，因为这可是暖阳，这是暖阳啊，就你不能给暖阳的进有任何的这种空间和机会，不然真的口子撕的一下会非常的大。当然还是要说一点，我觉得其实是 VG 是状态是越来越好的，而北京微博大家也能看得出来那是存在一些问题的，可能就是对于这个赛季常规赛的一个比赛状态需要好好打磨一下。他跟第一场狼队有点像，是他跟第一场狼队有点像，所以我觉得这也是后续我们需要在比赛当中去挖掘北京微博这个状态和他们能否在下一局及时的进入到这个比赛状态很大的关键点了。好，比赛马上开始，把时间交给解说席。